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 Web 自动化工具。首先，大家想考虑一个问题：如何让程序帮我们自动浏览网页？这个在一些自动化测试或者是网络爬虫中，会用到。就比如说，我们想爬一些东西，而且是变化的，还有一些 GS 的一些链接，我们是通过分析 HTML 代码是无法获取到的。比如说一些阿贾克斯啊、请求啊，是需要那个异步点击的，这些东西是需要借助我们的自动化工具来实现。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工具叫 Selenium， 环境是在 Python 3.7 下边，需要安装的第三方库就是 Selenium 这么个库，它实际上是一个用于测试网站的自动化测试工具，它支持各种浏览器，包括 Chrome、火狐跟 Safari。今天咱们主要是用 Chrome。首先安装呢比较简单 ，pip install Selenium 就完了。完了，下边是浏览器的一个驱动需要安装，就是咱们要用到 Chrome 的一个驱动，下载地址是在这个地址，大家可以下载一下。需要注意的是要找这个对应的浏览器版本，我这个浏览器是谷歌 Chrome 的86.0这个版本，在浏览器里边关于就可以看到，相应的去这下边对应的下载对应的版本86这个版本就可以了。在下边就是把下载好的这个包解压缩，它里边会有一个 Chrome driver.exe 文件，放在咱们那个 Python 的 script 这个目录script 这个目录下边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，咱们的环境就已经部署完了。下面咱们通过一个例子来看一下这个自动化测试工具 Selenium 是怎么运行的，是怎么帮咱们去实现点击搜索这个功能。就是我要实现的就是在这个百度里边去打一个 Hello World， 然后通过程序帮咱们点击一下百度一下这个按钮，好，咱们去试一下。首先这个代码我已经写了一小部分啊。首先我们引入这个 Selenium， 实际上是在这个 WebDriver 下边，这个下边。然后呢，创建这个实际上创建一个浏览器的对象 WebDriver 点 Chrome 的，咱们是浏览器是 Chrome 的这个 option 的一个对象。然后呢，用 WebDriver Chrome 去把这个 option 引用过来，会生成一个浏览器的对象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了。首先咱们看一下是否成功，如果你安装成功的话，它会直接会跳出浏览器。咱们运行一下。对，就直接跳出这个 Chrome 的浏览器了，什么都没有，它是因为自动化控制，这是写着的。比较简单。对了，安装时间我再简单说一下吧。这是我的 Python 的地址，这是下载的这个 Chrome driver， 把这个放到这个下边就 OK 了，很简单。然后呢，如果没有那个 Selenium 的，就直接 pip 安装一下就可以了。直接用 pip install Selenium 安装一下就 OK 了。好，咱们就是接着来试一下。咱们就通过这个浏览器，大家认为这就是浏览器，通过它去访问一个地址，实际上这个都有提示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个咱们下边就可以输入一个地址了，说是 http， 然后咱们要访问的地址百度.com。好，我们运行一下看看效果。对，这浏览器已经打开了，里边的百度也已经打开了。那下面咱们要做的就是在这个输入框里边输一段文字，然后通过这个程序点击这个百度一下，这个文字也是咱们通过程序来实现。怎么去实现呢？那我们首先 poster 点 find
找到相应的页面里边的 ID， 就是这个，然后输入个 key， 发送一条指令，这是要输入的内容。比如说咱们要输入 Hello World，WORLD，这个地址就需要咱们分析一下代码了。比如说看一下代码，百度3w 点百度，这个百度里边的页面，咱们看一下它这。首先，咱们看到咱们拿到这个 ID， 这个 ID 就是它的输入框的 ID。那咱们拿到之后，放到这里边，然后咱们把这个输入框里边相应输入的内容，咱们运行一下看看效果，看能不能把 Hello World 输进去。OK， 已经输进去了，看到了吗？它实际上已经输入线，它这个因为是不用点这个，它自动会输入结果，但是有的时候它不会出现，咱们也可以模拟点击一下。点击怎么点击啊？那就不一样，也相应的找到这个标签，找到这个 ID，find， 找到这个 ID， 咱们看看页面里边对应的这个按钮是哪个 ID， 看一下是哪个标签呢？百度一下按钮 SU 是这个标签，那咱们把它关了。相应的 SU 点，那后边是什么 ？on click CL，CK， 那我去执行，点击命令，咱们再运行一下看看效果。正常我先输入一段文字，点击，这就是这个整个这个自动化的过程，非常非常简单，也非常非常方便。那如果大家可能要有这个需求，运行多个窗口怎么办？那就很简单了，我需要重新生成一个对象，比如说叫1吧。这1这个地址访问百度，然后下边咱们复制一下，需要用1这个对象。那输入内容呢？比如说输入你好，这样的话应该是会运行2个窗口。等一下它启动，2个窗口看到了吧？第一个窗口输 Hello World， 第二窗口输你好，非常非常方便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，好了，拜拜。